好，现在是1月9号，礼拜天的晚上8点。那我现在开到2117公里。那行车记录器的 SD 卡我已经买好了，用 PC Home 24小时装上去了，行车记录器的画面也回来。那其实我自己对行车记录器这个，我是其实要怎么说呢？有发现，因为我是用前后双镜头的行车记录器，那所以它的画面就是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马斯 538D 这样，它的画面你用 WiFi 打开，画面是左边是后面镜头，然后右边它有分左右两边，右边是前面镜头，所以你只要有在行驶，你没有删过档案，它都会让左右两边都是对称的啊，左边就是后面，右边的画面都是前面的镜头这样。那天中午我在路边要回场，中午1月7号中午要回场的时候，我在路边确认的时候，我的行车记录器里面的档案是交错的，就是左右就已经变交错了。那当下我其实应该要警觉一点啊，其实那个我自己认为那个已经被删过档案了，所以才会这样交错。那我自己是没有到注意到这一点，所以呢，我又再开回去，等于是他们这次应该就是要把记录删掉，但忘记装了回去这样。那忘记装回去，那当时我打电话回去问，他们也只能说没有动吧，我觉得啦，也不可能承认说有动嘛，对不对？那就来个死无对证啊，这样。当然我不是说怎么样，我也不是说他们偷还是怎么样，我是觉得说你要删可以，那至少你可以把卡片还给我嘛，对吗？可能你就承认一下说，哦，对，我们可能有删了，那忘记装，也不是这样子的态度，也不是说一张几百块的记忆卡，你去买一个我补给你就是了，那就是那几百块我还需要你补吗？对不对？就今天就是一个就事论事嘛。那好，那就是今天像现在已经回去了这么多次，我1月7号跟那一个技师长说，你确定好了我才会回去签，因为我那时候礼拜5晚上，那时候又是下班时间，从我家坐计程车过去，我真的花了50分钟，然后480几块。好，我回去签了。那到现在我签出来，开了大概200公里吧，那个意音又还是一样。